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咱们今天继续玩领袖纪元的这个大无畏的单体的另一款空袭也是这款大无畏里边的一条腿。我记得在弹弓那期时我说过，他们这个手脚可能还不能互换就是最大的原因就是这个空袭的这个同样的这个地方没找到有什么按钮能够把上下去分离的它唯一能打开的是胸口这个地方打开是起落架你也就是说在飞机的底部这个地方你能看到它的7个人标志行吧，看来真的只能是手是手脚是脚完成不了这个所谓的这个手脚互换的这么一个模式了只能是官方的这个成本省的这个成本省到一定的，就是说新3年旧3年缝缝补补又3年反正这个模具来不来去的补，我还不说是这个鹤野战争这个模具再战江湖可以再战20年这一套基本上就是鹤野战争的变形套路。相对于弹弓来说，这个变形更无趣好歹弹弓的上半身的变形还有些意思，这个基本上就没什么软意思。而且我现在能感觉空袭是 F-15也就是小红的那个同等的这个飞机的载具，而这个俯冲呢是 F-16，估计大概率跟这个模具是差不多的是差不多的。还有一个呢，就是这个飞火飞火和弹弓，我感觉应该不会有太大的区别虽然飞火变的是 F4鬼怪但是也仅仅是一个飞机壳子不同的一个样子吧，觉得真的不好说我觉得这可能我就在想，就是银剑单独一个模具之后呢，就是空袭和这个俯冲那么是一个模具，然后弹弓和飞火也有可能是一个模具概念，也就是3个模具或者3个半模具出了这套所谓的大无畏你真的很恶心官方这种操作真的很恶心，也就是不同于第三方的一点就是变形起来很简单，闭着眼都可以，没有说明书就可以玩的这种，但是对于很多人期望官方做出的一些合体金刚来说，就很多人很失望毫无诚意只是给你混。目前在看那套大力神从图片也好，从这个视频的一些评测来好看着我感觉比这套大无畏还失望无所谓了例会依旧是这个大无畏合体之后的样子，背后的官图上呢看着其实和实物大差不差，因为它有些地方是 PS 后的效果嘛正面的例会在这里空袭这张脸做的很漂亮，很标志所以咱们看一下好放在这里低一点1级的玩具而且是现在的还不是以前的地级，其实要比它还要高一头好，说明书咱们拿出来当一齐的看一看这是3C 版的不用太好空袭它开盒的时候的样子其实挺有意思就是这个腿还重新要变一下，所以说回盒这个方面在盒子里包装这方面其实外表其实挺有意思然后这后面是变形武器是2把枪最后是17部，行吧，甭管
是多少步了，反正到最后的变形也就是那个意思啊。这就是完全态的合体战争啊，那好歹弹弓是个下半身是合体战争，上半身还不一样啊，这回是整个上下半身全都那样，所以说没有什么多去介绍，咱们直接就开始给它变形吧。首先枪放到一边，头雕必须要看官方的这个做头雕的这个水平，真的赞。好，首先咱们把手收进去，放好。好，站起来。首先机头包括这个地方，把它撩起来之后，人形的头雕，给它转180度，然后整个给它翻下来。好。扣下来，然后呢，我现在尽量咱不收这个手臂啊，包括这个前起落架咱们也先不翻开，咱们先变腿。腿的这个地方呢，首先把脚掌给它撩起来，撩起来之后这样，然后这样扣进去。地面骨这块板件啊，扣进去，然后呢，咱们要做就是把整个的这块啊，整个的这一块给它撩起来，撩起来的同时啊，双关节打过去。咱们要做的一点就是尾喷这个地方尽量的和后边做就对齐后边的位置上啊，然后把前面的这个豁口的这个地方插到后边的一个凹洞里面啊，才算你变形到位。所以这一步啊，在变的时候其实是很麻烦的啊。你得躲开后边的一系列的这些地方，后边一系列的地方都是一些阻碍的一些地方，所以你变的时候会非常的别手啊。这上面这块也是啊，给它放过来，记住这尾喷冲在后边啊，然后挪动这个双关节，哎，给它往里挪好，然后扣上。哎，扣好，然后迎面骨和脚底板这个地方扣到腿上这个凸上面。好，这个时候咱们在这个地方的桩子啊，跟这里扣上。好，也就是从侧面看，你的飞机是这样的，然后后边的哎小翅膀。大翅膀上面还有一个定位的卡扣，定上。后边的这个尾翼啊，尾翼是从拆包时你需要给它再插上去的啊。好，然后前起落架就在这个位置。哎，你扣不出来了。好，扣好，也就是说，你从飞机的前面看，它会有一个行人标志在里面。然后2把枪依旧是插到翅膀，F15啊，咱们就给它变完了。这个就像我之前说的啊，相对于弹弓来说，是不是变形就能非常之不一样，而且非常的像合体战争。基本上他就没给你考虑啊，这些地方胳膊该怎么收啊，或者怎么，就直接给你来一个飞机挂尸体啊。你用从飞机底盘上来看啊，相对于弹弓来说就差了很多。
弹弓起码胳膊往上收，对吧？腿这样，脚然后往后掰，并不是把脚这样挪到这个底下这么厚啊。人起码给它整个有一些隐藏和一些跟飞机融到一起的这么一个样子，起码从下面看没这么容易啊，看出来是个飞机挂尸体的这么一个结构。而你现在看这块，就上面是飞机，底下是尸体，而且还这么厚，这块里面的涂胶还特别多。主窟窿配件包啊，这个作坊你有活干了啊！整个这地方看，然后合体形态呢，说明书依旧没有告诉咱们是什么样，所以只能我去开发去看一看了啊。首先咱们还是把尾翼这个地方给它往上折，我觉得是对的，腾出来底下的空间，然后小尾翼继续叠上去。因为我看这块有个凸啊，我觉得可能是未来就是插这个合体的这个叫脚底板的也不算脚底板，就是小腿那一块给它往里面怼进去啊，那种感觉。然后大翅膀也给它往后折，然后整个的机头这个地方给它往下折下来，折下来的同时啊，其实这个地方我看有一个空间，头是能翻下去的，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然后再把机头这个地方往后放，然后上面有2个窟窿，我觉得是不是跟之前的这个银件的那个配件啊，那个腿部这个地方是不是有一个结合吧？那我感觉这就是组合形态的样子，应该是这样啊。我感觉大差不差。有那么个小腿的一个感觉吧，然后跟这个配件啊，当然把武器给摘了啊，跟这个配件这个小腿然后往里一推啊，就直接就是一个这样是这个样子。扔怎么说呢，挺操蛋的，真的一点动力都没有。我现在甚至都怀念核野战争的这个大无畏，起码那个主体的银件3遍玩起来非常的好玩。而这么多年过去，官方就不说是退步的问题了，这是故意的，并不是退步。因为官方和退步其实挂不上什么钩，他只是想给你做的事，就是完全不想给你做，我不想努力了啊！拿上来之前的这个东西，你甭管你骂也好啊，说烂也好，你这么出，可能这一套你得凑齐，包括改的这个，咱们分享弹弓的时候说这个胳膊上插的这个位置都不一样。基本上就是想的非常多了，就是想尽万般可能，到最后你也得买下来这一套，你也把它凑齐。你想中途想买几个单体，想跟之前的那一套的飞天火那块想合上，不可能，想都不要想。现在的官方就是把心思都放在这些地方，而并不是说把心思放在以前给你做玩具的这个方向上啊，就这一点其实是最让人可恨的一点。行吧，这一期出席啊，这一期咱们就分享到这儿，看看后续大力神的几个单体什么时候出货，我觉得应该很快，应该不会太慢啊，所以到时候咱们再看看其他的这纪元的玩具呢，来做分享吧。希望这2期会对大家对这个大无畏有一定的一个认知的一个感觉，看看你们是不是想买这一套。从这2个单体，我觉得你们就应该判断出来了啊，我不用再多说什么。如果说啊你的观点不对啊，我觉得这款很好，那就去买。我这个视频你都不用去看，就这个去买就行啊，就当我在这胡沁就可以了，好吧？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